但是失去你，我会心碎而死。 苏荷，你果然够绝情。 木言哥哥，木言哥哥，木言哥哥，谁？将军，将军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只是做了一个梦罢了。你下去吧，我准备更衣。是。我到底忘记了什么呢？ 光说没用的试一试，能扛三袋米就留下。没问题。试试看啊！行行行，不行啊，不行，别逞强。行啊，我还能走呢，你看。哎呦，我真的还能走呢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呀，来吧啊！哎呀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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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都去干活吧，你们干活去。真的对不起。走吧，走吧，我还能帮你算账呢，大叔。 走吧，我真的能帮你算账。别动我账本儿。好。
大叔，您算错了，应该是372两银，您少算了个零头。不可能。不信啊，我算给你看。